不要跟我讲这些，我没有杀人就是没有杀人，你爸太卑鄙了，今天把我当作棋子，下次也许也会轮到你，你不救我，我就去对林子倩说你的真实身份，大家都不归于尽。好好好，别用这种什么跟我讲话，我感觉很奇怪啦。但是我就是发不出声音，我又不是故意要用这种声音。不是声音，声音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你现在说什么，没人会去相信你。你别把我当作是敌人，我是来跟你斗三工的。哦，是啦，现在确实也无法度让你完全脱罪。啊，不过会当想到一种甲伤害降较上低的办法，就是尽量甲法院争取你能交保。所以你一定要配合律师的计划，啊，若无你真正有良心过。哈哈。你当我是白痴，你已经霸占公家了，我才不相信你会帮忙我。总之我给你三天的时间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三天之内你一定要帮我脱罪，不然我就什么都揪出来，整个公家都会乱成一团。你是要怎样？人都已经在里面，就算说你有机会说话，什么人相信？让你现行很简单，你会一些医术，不过跟真正的启阳比起来，他是神医，你只是一个赤脚大仙。只要我随便问一些医学术语，你就现行了。阿姨和少怀就会分辨得出你是个冒牌货。林子倩如果知道启阳早就死了，绝对跟你拼命。我是不是故意去就趁这个机会跟他摊平？若是错过这个机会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还有那个勇气讲出来。子倩，我有事情要跟你说。别凊彩说话，若无泡泡会走入去你的嘴哦。这里，安怎？你是怀疑我的技术，惊我会去考着你？无啦，我是惊你哦，伤着你家己。别紧张，我只是试看卖手感尔，想袂到这刀这么久无用啊，搁这么来。是讲你应该唔惊才对啊！顶届我替你考喙手的时阵嘛是安尼，你阁甲我安慰讲好佳哉破坏是命根。袂啦，有顶届的经验，惯习惯习啊，哪会惊？凊彩编的故事，你阁应该袂出真个咁款。安尼都好好，我要开始替你考喙手啊！你敢知影，把蝴蝶抬死的凶手是姜开阳？是啊，虽然我知影伊出手真凶，不过真正料想袂到会对蝴蝶下手。迄料想袂到，若只是姜开阳一个人，可能伊无理由安尼做。啊，不过大家拢知影，伊即马只不过是江道生身躯边的一只狗，世上可恶。就是无后主使者江道生，安怎？看你的表情，你是无认同是吧？伊做这么多个，我拢看在眼内啊，哪有可能无认同啊？我就是想我，伊身躯顶哦，拢有三个眼睛，伊真明显。就是作恶的报应，是安怎？伊讲唔肯收手，
若是知影好收手，你就毋是江道成啊。今嘛都伫个遮个，若是江道成，我着气到死。敢讲子谦已经知影啥？爸已经逼我，逼到强要无路通退啊！若是子谦真正要一刀划死，嘛好啦。我真正就想要一刀安尼落去。不过即马阁找无可用的晶片，这个人若是用可用的成分死去，强加甲有志集团处境，恐惊会阁较困难。小夸张尔，别搞我！我只是，我害你受伤了，我去摕药箱。之前早晚发现，我们是强奸药。安怎我的幸福拢这么低？那阿姨，我知道过去是我做的不对，我是真心忏悔，请你看在我也是公家人的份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你不是强嫁的啦，你死好了。无唔对啦，你甲江道灿哦，甲姜家害甲这么凄惨，搁害死蝴蝶，搁甲讲你是姜家的啦。天地良心哦，我是因为被江道灿用法术控制，才会对蝴蝶。反正我是冤枉的，罪魁祸首是江道灿。我们公家会变成这样，都是他害的。你也是同款。拢无要认错，你休讲！哼，嘿妹，那不是你甲江道成狼狈为奸，伊哪有机会对你下咒术？你就是杀人凶手啊！无人甲你冤枉。江道成是借刀杀人，顶多我只是共犯而已。管是强法还是帮凶。我是杀人的凶手，你听到无啦？你去找你的老乡，给江道成来救你啦！我甲阮妈哦，即些朋友摕药啊，顺续来快乐坐，啊，即马看到啊，我袂走，小家英华。这就是你的报应。听话啦！阿姨，我知道我脚步走错了，让你失望了。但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公家好，就像无极，当初也是我在爸爸身边。一步一脚印打拼，才有今天的规模。就算没有功劳，也有苦劳。若是爸还在，他们一定不会对我见死不救。你掉去！你无遐资格讲到你爸爸。爸就是你害死的，赶紧摕爸的名义来讨人情。你的名分是红布头搞的啊！世间哪有这款人啊？我讲过了，我不是故意要对爸爸见死不救，那纯粹就是一个意外，就像这次蝴蝶被害死的一样，那都不是我的本意。我用心计较要把无极壮大，也是为了完成爸的心愿啊。
至少我现在做到了，不是吗？你给我等一下！还有启阳，启阳也是因为我坚持把晶片植入江永川的身上，他才可以继续活下去啊，无极也才会有今天的成就。若是启阳跟爸当中只选一个活，我相信阿姨你也会选择启阳吧。现在公家有危机，我被关在这，什么都没办法做。公家，有我跟你遐来保护啦，无需要你伫遮假好水啦。坦白讲，公家现在正面临内忧外患，如果没有我给的武器，很快就会家破人亡。所以我恳求阿姨拿到我给你的武器，处理完这个危机以后，会看在我现在这么可怜，连话都没办法说，却心系着公家的安危的份上，替我打官司，救我出来，因为我真正不想死在牢里，算我求你了。看伊安尼，无亲像第一讲白贼，遐唔过，我敢真正要相信伊。妈，拄只大姐给咱这卖场住过的密码。讲伊要给咱的物件就伫遮啦，到底是真还是假啊？我感觉哦，伊一定搁咧骗人。拄则看江开耀的态度，无亲像第一讲白贼啦。也毋过伊拄则讲江家即摆内忧外患，到底是啥物意思？看讲伊要给咱物件，甲阮江家内部秘密有关系。姐，妈，你看麦阿无？少海，你臭虾！妈，大爷的生活这么歹，万一哦，伊伫内底跟啥物炸弹，想要害咱，是要安怎？你心里较硬的，较安全，我来开就好，哦。妈，我要开了。无代志，来得无炸弹啦。妈，内底啥物拢无，干那只随身碟尔呢？咱是毋是搁有大遐创治啊？